对，再来。哼，到了青云观，阿爹的精神果然好了很多。崔大将军可以将你教得很好，那么一样可以将玄泽教得很好。哦，原来你是打的这样的如意算盘。这怎么能是如意算盘呢？崔大将军有玄泽承欢膝下，玄泽又很仰慕崔大将军，可以跟他学习很多很多东西，这难道不叫两全其美吗？是，殿下说的都对。你不能老叫我殿下了，你都好久没有叫我十七郎了。明明昨晚刚叫过。那不算啊，那是你输了，我的惨头。哎，阿爷，我在想，咱们要不要先生两个娃，一个叫阿芷，一个叫阿道，剩下的慢慢再生。谁说我要跟你生娃了？之前你自己说的要生四个，不能少的。我什么时候答应过？你出尔反尔，说话不算数，又会算盘的。你昨天自己定的规矩，我可没说。哎，哎，我不管啊，就四个。不行，你没答应过。那就六个、八个、十个。嗯，这风吟楼的制肉啊，真是百试不厌。昨天你派去我府上那个厨子给我做了道新菜，叫烤鹿舌，我吃起来啊觉得太鲜了，但今天一吃这炙肉啊就觉得不相上下。穆先生为了家父的病十分费心，这杯酒是我们敬您的。哎，客气了。哎，对了，我听说这瀛州有一种大黄鱼，出自极冷之海，而且每年到了春夏时刻溯江而上，这黄鱼鱼子十分美味。哎，可这么多年啊，我还从来没吃过。你既然姓崔，不如你替我弄些黄鱼子吃吃吧。必当尽力。好，那就这么说定了。嗯，你帮我弄黄鱼鱼子吃，我再送二位一个戏法，如何？真的吗？那可太好了！我一直问阿爹，他到底看到穆先生什么样的戏法，他无论如何也不肯跟我说。世人都说穆先生变戏法犹如神仙，那今天总算能大开眼界了。你是不是喜欢萤火虫？先生怎么知道？我就用这小小的把戏祝贺二位新婚之喜吧。多谢穆先生。两位今日吃的可好啊？特别满意。谢过客人。今日南边来了很好的活鲈鱼，客人要带一条回家做鱼块吗？好，
那就带一条。客人上次花费重金才买得一条鱼，今日又给了我们若多赏钱。我们掌柜说呀，今日这条鱼是柜上送给客人的。客人上次说家中并无算盘，我们掌柜说呀，这把算盘也是送给客人您的。哦，谢谢了。帮我告诉你们家掌柜，他可真是太会做生意了，不愧是西长京第一酒楼，注定生意兴隆。谢谢客人。客人，您的鱼。